有一点特点，这个两个人好像跟道教有多一点关系。
如果我们读这个提拔的内容，我们也可以更理解这个历史过程，因为这个本来是一个版画，我们现在就认为这个刀藏本，这个版画本还是原画，那是不是这样？我们要看一下。 或者更原话就是一个很直接的一个雅刻本的木刻本，木刻版画本啊。原来的话，就是有这个赵孟俯的题记，1286年。然后虽然他没有提拔，但是他们都说了有一个导师叫陆道通。 他在1305年给他们发了，好像提到他们一个样本，他把这个原画变成一个版画木刻版，然后给大家发，请他们你可以不可以写一个提拔？那所以以后就是，有这几个人的提拔就出来了，但是他们也提出。 别的东西啊，这个杭州，他们呢，他们是1307年，他们做了壁画或者大概是雕刻，因为那个碑文说有那个道观里面有那个像，有坐在那，分坐有坐在老子旁边坐在那，应该是雕刻像。 朱道通，他是谁？他是一个道士，他不是杭州人，他本来跟赵孟俯不是直接有关系，但是基本上他是很有名的一个道士，因为他把那个宣奉忌讳图，还是另外一个说求诸暨，还是全真道的历史上那个全真道很重要的人，他做一个版画本呢，也是图案呐、啊，有。 有文字的，他有一个，契真，写传，他也做了。然后这个，当时都有赵孟俯和杜道坚的，也有他们的提拔，所以他们本来已经有一种什么关系，还可以，我们就怀疑，因为他们认识这个陆道通，为了换他们的人情，还帮。 帮张孟俯把这个画，就变成一个木刻本。其他我们还有别的，有那个1308年，他终于把那个工作做完了，提拔都收回来了，然后他把正版做出来了。1326年，这个。 华足利做了一个模本，我回头给你们看。然后在1445年在明代，在正统被收了。然后还有一个明代的一个模本，我没有图片。然后最后在那个我刚说的那个刀藏机要有一个版本。为什么一个华足利做了一个模本，也是跟那个鲁道通在那个提拔提出来了。那个鲁道通他做了那个。 那个木刻本，当时的全真的主要的导师过来了，他叫名字叫宋六道。如果你们昨天来了，我已经提过，因为他可能跟永乐宫也有关系。他当永乐宫的壁画，他一百年没有做完，然后他来了，他上台，他做领袖，那壁画就做完了，应该跟他也有关系。那他当时说我。 这个版画，这个这幅画跟老子有关系，所以那个木刻本要收藏亳州那个太景宫里面。那为什么太景宫亳州是认为是老子的出生地？他那边从汉代有他的祠，所以要收藏了。然后经过他那个木刻本，那个吴画。 和花祖林做了这个那个模本
按照那个替吧，就是这样，解释的。所以这个是他的历史，圆花早没有了，卢道通的那个八卦本其实也没有了，我们只有那个正统道藏本，是不是跟卢道通的八卦本一样？我们也要看一下。那这个是华族历的摹本。 我马上发现一个区别，第一个区别，他包括这个老子的像，这个都没有。即使在那个提拔中，他们都已经说了，那个陆道通发了十个徒弟的像给他们，他们都没有看过这个老子像，还有老子的传，不包括在内，所以可能在1308年被出版了，但是本来。 没有他的像，只有那个书，是个图像，所以有点奇怪，为什么华族里，虽然提拔都说了，顺路刀把那个木刻板拿走了，还有这个像和那个钻，然后这个都没有，正统道藏没有的，然后另外一个大区别，你们大概能看见，人。 像吗？<笑>一个都不像。那谁画错了？我们当然不知道啊，因为是，这个是经过木刻板划的，好像没有看原画。经过那个，所以这个好像有一点怀疑，但是这个是真空道章。 虽然好像提拔都全看这个没有，那个原来的提拔都没有，不在上面。而且这个是那个法族里的，或者说道的，不清楚。是怎么解释这个区别？而且你还有一个原因，他们的姿势和样子的，这个好像有一点。 不是很正式，不够配，而且稍微俗一点。你看，这个最后这个庄子人，他的那个姿势，就是像我爱跟你辩论啊，或者我不管，这是很奇怪的一个姿势啊。这个如果要把庄子画出来，就看得比较正常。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来看。 这个是老子，他坐在那很老，突然就是老子，名字没办法。这是第一个人，观音寺，就在他过了那个房屋，那个关，他导的经，给他记录了，来给观音寺们。那他也好像就好像手镜一样，在那掰这个师傅，他往这个方向看。 然后后来也很有，这个威严的态度和很正式的态度，所以，而且这个人是列子，在庄子里面列子知道了他气运呢就可以运不飞走，而且他没有什么这个飘飘的衣服，但是他有这个刚刚有飘飘的衣服，所以也有一点道理，所以这个还道理就比较差了。 所以我自己怀疑，在那个明代的时候，他们要，也许有就这个版本，但是图画早已经没有了，就是记录那个那些篆、小篆，他们都有，这个留下来，这个也比较容易，可以 copy， 可以复制，但是画那个像，可能早已经没有了。 所以他们就自己配了这些像，那是我自己的解释。那这个赵孟俯，其实在这个悬崖式制图，发明了一个完全新的一个画法，一个风格，但是也是内容，因为你们听说过老子有十个徒弟吗？ 没有啊，这个
这个名字有的我们知道，但是他算不算老子的一个徒弟，我们不知道。所以，即使他自己发明了，他那个体系，他说明过，按照原文呢，就会拿出来这个资料，他不是会胡说，所以回头给你们解释一下这个从哪里来的，但是他自己发明了老子有十个徒弟。 如果我们看这个人的样子，以前，我们也不会想这个是跟道教一种有密切关系的。我们有道士的像，昨天看了好多这种神仙，他们像皇帝啊，或者高官，或者道士，将军，这种文人的这种像文人的这种样子，几乎没有。我。 其实不太清楚，有几个呢，在雍和宫那个壁画里面，所以在元代之前，这种画法不是很明显啊。画法我们会说，是这种画法是白庙啊，然后在我们都会说，是林公令的一种风格，他按照林公令的模式把那个人物画出来。他有没有看林公令的画也？ 没有办法证明，大概不是因为在南宋那个林公令的风格已经很流行，还有很多所谓林公令的画，流出来了。我觉得他一些人物多一点像马林，还有这些吴风高通，这的话这三个这些人物。 起码跟这种人物很像，所以他按照南宋的这种人物风格把它画出来，也挺有道理。他还算南宋出生的。然后为什么是个徒弟？在南宋，在杭州那个地区。 张孟夫自己是湖州，祖先现在的湖州，浙江湖州，出生了，住在那儿。杭州也有民间关系，但是在那个地区，你看南宋的资料，有好多这个公子和他十个徒弟的雕像，还有书啊，出版了这种画，有很多这种记载，所以我认为他大概按照这个模式，还有。 也要给老子十个徒弟。如果我们要看张孟夫其他的人物画，也很配这个这种风格，而且这个悬崖石刻图算最早的他的画，现在留下来。这个在大都会。 他们认为是大都会的专家认为这个是一个摹本，就是九个图，有好多个人物，是一个箱，一个传，一个故事，跟轩辕师之徒的这种模式一模一样，然后画法也差不多，然后这个很有意思，因为如果你放大。 可以，其实，在大都会的网站可以下载，高精图可以下载，然后你看见这个画，它在下面，还能看见它的那个画稿，它没有抹掉，然后有时候很差的很多，就是很随便画了一个画稿，然后把那个佝偻了一下，把人就画出来了，所以，然后虽然有张孟夫的帐子。 他们说这个他的字不是不像张孟夫的，但是不够好。但是看这个样子，还有跟玄烨师之徒是1286年啊，他还是1254年出生的，也许就是很早期的一个张孟夫的作品啊，不是我现在要讨论，但是我们考虑，因为。
1301年，这个苏东坡的像，是不是赵孟俯画的？我不知道，他们跟那个赤壁，赤壁赋放在一起的，但是其实它颜字、章子什么的有一点差异，不是很清楚，但是风格也是差不多，就是更晚一点，他写了那个《道德经》，但是在一样的纸上。 这个也是赵孟俯画的。跟你们说一下这个庄子像，跟你们说站在那，这个是他认为庄子，华祖立的庄子。我刚给你们看那个曲苑像，不完全一样，但是这个稍微艺术不太配，但是只是。 连衣服、鞋什么的都有点像，就这样也可以，也许证明这个华祖立的比较像原画，这个绝对不是赵孟俯的原画的样子。博物馆还有收藏这幅画，啊，这故宫。 他们说，现在说这个是孔子，不知道为什么说孔子，也许因为个头好大，红球。但是你看这个花纹啊，这个花边，就是跟这个一模一样，所以要不要说这个人是庄子？不是孔子，是庄子。 不过是，李松的画，对，好像是，不是是马元的，他的画，啊，就是南宋，赵孟俯也按照他把庄子的像画出来，也许还有更多的像我不知道，但是起码不是孔子，还有这个画，我看那个花纹啊。 现在认为也是故宫，北京故宫认为是宋代的一种花，我自己怀疑是一个跟明代明初的一种墨纹，角啊什么的都颜色都不是很准，但是一个内容，很配也，这个就是宋元代的一种风格南宋，但是他们说这个是庄子做梦啊，梦那个蝴蝶，我是蝴蝶还是？ 蝴蝶梦梦，广州啊，就是这个故事，也是应该是庄子在旁边啊，就是做一个对比，也是元代的一幅画，其实它也有这种文人的样子啊，也应该是一个道士，因为它有一个道观，莲花观。老子的像我们也可以做一些对比，这个应该所有的画的源头啊，在。 苏州有一个玄妙观，有个拓片，一个碑文，他们说被坏了，然后冲花了南宋，但是因为在苏州有这个老子像，应该很有名，弄个拓片，然后你可以传播出来，所以发现所有的老子像，好像跟这个老子，这个老子像很像，他们说是武道子画的。 是不是他的啊？当然很难说。但是真的，那个在唐代玄宗就明令了武道子画这个武道子的像，画这个老子的像，而且要在全国宣布。还有这个手指头，那个也是那个光头，胡子皱纹多。 啊，这个是在后来的画，也有一点像。这个是母亲现在日本收藏了老子像，也按照这个模式做的，也是比较古锐、不有名的，在大都会博物馆，是这个老子，也像这个，所以这个老子像。
应该说是真的，按照昭，很可能是昭蒙复画的，所画的一个老子，所以这个画作里的宣言狮子图应该比较准，它应该按照原画画出来。 刚刚所说的那个孙吕刀，它的关系，他在，因为他在1305年，1308年，他尧存那个莫高窟，搬到他的那个亳州太晋宫去了，1385年，这个笔画做成了，然后刚刚又。 这个十个，1245，1245，是个真人还是道士？放在哪？这个不算，在前面呢，这个地方，不像道士，服装不一样。然后刚刚在王迅，就是你们的建立人，他就把他们说玄言始字。 偶然我不知道，但是即使有一点，真的可能有一点道理。那个孙乐道他看过这个玄月师之图，他也要这个是个真人，好像是个徒弟，位置这两个注释。而且我刚说了孙乐道，我自己这个人两次。 在壁画中出现了，这个被维修了，重画了，是有一点破坏，但是在东壁也有这个，即使是叫山西呢，富禄寿，你们应该能看出来，这个是说我服，但是这个是道士，一个道士的样子呢，那个道士的样子。 我认为是寻味道，因为是一个小象，而且它正面。说一下经文的内容，它为什么赵孟俯为什么画这个画？啊，经文给你好多线索，而且这个是非常中国的样子，就很含蓄的，不会直接说为什么，因为提及说啊，读到见闻我画这个画，然后按照。 原来的资料就拼出来这个传，对了，就是对的。但是里面你会读，你会发现好多线索，跟这个督导间有关系啊。我们第一就是从它的视觉性的样子看，每个人有一个传，但是两个人的传是特别长的。 其他就是比较短的，就是这个第二个，还有第三个人，这个叫温子和南上子，南上厨。而且赵孟俯也说的对，每一个传可以找回来它的来源，每一个经文，所以我。 当时还可以用爱问那个资料，还可以找还有地方志什么的，那个资料库很方便。所以每一句除了一小段去，大概5-6个字，应该是赵孟俯自己发明的或自己加进去了，其他都有根据。 而且这个是个徒弟，都是庄子里面所挑出来的人物。原来在庄子里面没有说啊，他老子是我的徒弟，他就按照老子那个教义啊，或者他的那个道教的想法，就行为。庄子提出他，我温子跟桑子的每一个，然后还有其他的那个资料，都可以搞出来。那。 然后每一个人，除了这个第一个之外，它的内容跟就会好像间谍一下，总结一下这个弟子啊，这个徒弟。
一种概念对道教的概念，关于之他会，找个副官会介绍一下，他盖了第一个道观，在楼观，他就是全中国第一个道观，他就从那儿开始的。其他比如说问是说他爱和平，这个就是绝学，就是不要学习啊，然后每一个人有他的特点，他都会写出来。 基本上，如果你这样理解，他这个内容就是赵孟頫对道教的理解，因为他就利用这些人，说明他自己对道教的看法。如果我们说这个赵孟頫和道教的关系，道教是谁？不同的书。 道教方面的书，他会说他是茅山一个上进的道士，但是你要查比较可靠的历史文献记载，啊，你要看这种碑文。宋那个宋学载籍就是张文富的论文集，就不提他，也不提他什么道教的关系，所以他为什么要给这个杜兆建画这个画啊？ 那个杜兆建在道教历史上起码一个很重要的人物，我不知道中国历史上很重要。但是蒙古军人要攻击，要进入这个南宋，他们在一个古堡里面准备出发。那个杜兆建老师，他是一个道士，他敲了门，一个人到哪去，然后他就问那个郡长，就请。 原谅我们，你不要灭杀南宋的人，尤其是文人，我们好像投降，就是这个意思，所以不要杀人，那么就好。那个蒙古军那个军长，他同意了，然后其实他这样救了南宋，历史记载不是很清楚，但是这个人其实很重要。如果你知道道教的历史，你也会马上。 联想到另外一个人，那就是求助机。他从本来有那个南宋的皇帝，问他你来杭州吧，你过来人，然后我们谈理他，他不去，而且他去看那个诊是汉，从跑到那个阿富汗去，跑得很远，他已经80岁好像，跑得很远，然后。 效果是一样，他说你不要杀中国人，你给我们一点生存的能力，所以他正式汉也同意了，最后也给全真道，因为他代表这个全真道，给他们一点权利，就免税啊，就不用做，所以当时很多文人，没有办法当。 当官，他们其实都变成道士，所以他们都在管理道观，保存了好多中国的文化。那杜兆建的小说基本上是一样的，我们会看见，因为他也是这个碑文呢是赵孟頫自己写的，他会说他是他的术师，从小他小 张孟頫小的时候有一个老师就来他的家，他是一个王，昭皇室那个南宋的皇帝的后代，他们家里有一个老师，那就是他，一直教他。然后我们这个里面他会说他住哪里啊？他生源观，在冀州山吴兴，就离他很近。然后他也住过这个宜兴。 张公洞啊，就是张，他们说张天师过去住一个洞在宜兴那边。如果我们回去这个部分啊，我们已经看过了这个文字的部分，跟上的部分，刚就提出来了，文字过去也住过那个冀州山，按照张孟頫所找到的资料。
他真的找出来，像学这样的找资料要证据，跟桑师，他就住过那个张公洞，在一心，皮林志里面，我找到了，所以我的意思是，他用这个，他写这个东西给他师傅，好像是给他师傅画的。 然后他里面暗示这两个人，就是跟那个师傅好像有一种历史关系啊。而且我们也知道这个杜道坚他自己编了一个文字的一个书，还有他的著书在里面，所以文字基本上就是杜道坚，他就这样暗示，那就含蓄的样子，暗示杜道坚是。 这个文字它就是一个人，跟桑梓也是，而且都是老子的徒弟，这样我们可以理解为什么把这个画出来了。我们给还给我们别的线索，这个题记是1286年的啊，那1286发生另外一件事。 而是代表原是另外一个重要的高官，在杭州，也跟张文福来往。张文福的徒弟是黄公望，就第一次他的工作就是在给代表原做一个好像那个写诗的人，他帮他了。然后。 在这个碑文里面，我现在没带，所以我不是很清楚的，但是意思是，他给有个几代皇帝，太上皇，到那个冀州山去找那个圣远官，词还就是给杜老坚一笔钱，还有他自己要御笔，就是御书经文，所以他跟皇帝已经有。 很密切的关系，而且皇帝那个蒙古皇帝感谢他，要不然为什么要给他这个金文和这个钱？而且刚刚是1286年，发生的事，也是这个张文福画的《玄烨诗》之徒，而且当年张文福也到大都去当官，我不知道在。 中国历史上的一些学，我们都知道为什么张文福到那边去，这个对我们一个新的看法，因为是杜道坚是他的师傅，他好像求了南宋，他跟大都的那个蒙古皇帝有了关系，被邀请过来了，皇帝问他，那我需要人才，南宋的人才，这个故事我们都知道。 但是为什么张文福去了？那其实就是因为杜老坚就是想问，那我知道一个人才，我自己的徒弟，他是皇帝的后代，南宋皇帝的后代，他有书法很厉害，我自己把他培养了，他可以去，他要不要去，我不知道，但是他就必须去，没办法，所以也许张文福也很高兴，因为他把这个画就画出来了，就是那张。 那年，所以为了感谢他，给他这个机会到大都去做一个官员，如果他没有当时求南宋，求回来了，也不是他的师傅，我们没有张文福，可能张文福也不会到哪去了，没有张文福，我们也没有黄公望、米赞。 王蒙，一个新的一个发展，所以其实，他也帮助了很多中国人，就是在南宋造成了一个很大的变化，所以历史，中国历史和艺术的历史都会不一样了，就是跟着都可以从这个玄烨诗之都推断，研究。 出来了，所以虽然不是原本它的价值非常高，而且它在这个
宋学宅基找不到，提拔什么东西提基都找不到，这个也找不到，哎，他是他的学生和徒弟啊，但是死了以后，督导前死了以后一三一八年啊，他摆在另外一个师傅，在茅山，哎，这个也是茅山，在南京旁边一个山，那个重要的道教山，读书叫商经啊。 就留到另一个新的道士，然后给他做一样的这个，好像这一样的工作，他问他要把那个茅山志，就是那个茅山的一个好像地方志一样，所以给他画了45代茅山道士的肖像玉传，不是十个徒弟，老子是个徒弟，但是茅山40幅画，这个画和这个序都。 不在宋学宅基，只有茅山界留下来了，张文福的这个序，都是张文福画的。单独那个序，你可以说啊，那他们呢，就是假的，但是放在一起都有很有道理。然后可以找到更多证据，这个。 可以证据证明张文福做督导间的弟子，而且他是应该属于道教，哪种道教我们还可以讨论。他是不是一个道士？哪种道士？我说这个《言者国公》信书三端全，就是三个信，而且都是给督导间写的信，然后里面他就会说，弟子。 张文福，弟子，无形张文福，弟子，所以他自己如果他跟督导间沟通啊，写信，他会自己说我是你的弟子，那他应该不是就是普通小学后的一个学生啊，他是真的一个，他是师父，我是你的弟子。 所以他是应该属于道教，我们到现在都认为他跟中分名山，中分名门，这个禅宗师傅比较有关系。我们应该再考虑一下这个关系。我自己猜他的太太，圣道观，关道生，关道生，对的，关道生，他跟那个中分名门。 关系好一点，然后他们也来往了。但是他的师傅就是道教的师傅，第一就是督导间，然后是那个这个刘大兵。我也找到了督导间自己的亲笔，我也找到了是。 私人收藏了有一个拍卖会，然后有这个收权，又拍卖出来，我不知道现在在哪里买了多少，本来在这个大都，在北京，本来有一个庙的，或者一个道士，还有什么的，他问又一样，问了就给你写一个题跧呢，其中有督导间的题跧，最后那个。 最后那个问题呢？突然，我们以前认为这个张文福跟道教没有什么关系，没有宋学宅基，没有这个记载，他自己也不说，不用考虑。突然好像他有一个道教的师父，他自己认为他是一个那个师父的弟子呢，所以他对道教很密切，也很深的理解，应该也有很密切关系，他就不会太表现。也许跟这个玄元是个图，我们也可以看出来。
这个文人呢，这个样子是比较新的一个道教的样子呢，又不穿一个道袍啊，也不穿这种道士的衣服，就是普通的衣服，就传统的衣服，但是都是这样，这种人也可以做一个老子的徒弟，那他认为我属于这种道教的人物，我应该，那所以我刚看了他有人物画，跟道德有关系啊，有老子的像，这个全也是只图，九个图也应该属于这一列，如果是他的，啊，动物还山水，还有几个是那个石头竹兰花，这个好像跟道教比较难说，也许有，也许没。但是我先说一点动物，他。张文福很有名，花马，我们花马很多。一般来说，我们觉得就是比较普遍的一个象征意义啊，是马表示人才啊，马熟了，它就是一个文人找不到工作了，或者一个富士在哪儿，或者钱太少了，或者皇帝不看他，不注意他，花太肥了，怕马也许。可以批评或者什么，都是这种想法，但是在道教里面，我不知道在中国文献里面，但是最早提出来这个马和这种人，我不知道马郎，我不知道这种人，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，就是看马的人，在庄子那个找到有一个小故事说，一个人要到宫廷去给一个王子好像坐牢是一样的，就看他，然后他问他的师傅那怎么办，我有点害怕，因为这个人就太危险了，然后这个比喻出来了，好像呢你要看马，你不要好像站在后边了，然后这一疯了就替你把你的胸都踢坏了，你就死掉了，所以你一直要站在前面照顾他，所以这种故事就是生存，也是一种养生的方法，也可以联系到其他这种画呀，马画，而且跟赵孟俯的关呀，当时的情况也有一点关系，他就是那种人要到宫廷去看，要给皇帝啊，或者给一个蒙古人很危险的人物，给他们工作。古代中国你走歪路，那你就砍头所以很危险，很危险。所以这个画马的故事也有对道教有一点感应啊。是不是道教画就是一匹马一个人物放在那里？可以，但是你给我们一个机会重新看一下这种马画，也许可以多一点。理解后边的北京，如果这幅画是跟一个跟道教或者喜欢道教的人有关系，那这个是第一个规定，那是不是跟道教有关系？是不是一个道教的内容？这幅画也很有名，二样图。传统的想法跟马一样啊，好像我们会重视这个小羊，胖胖的、健康的、漂亮啊，还很有点骄傲，看不起这个小野羊、山羊，毛没有刮好，第一个头，所以我们会想啊，一个人我不知道这个是谁，中性，还没检查出来。跟道教有没有关系不知道，这是一个传统想法，很明显，这个好，这个不好坏，我们要像这个一样，不要像这个，当官员也比较好，你要有好像要富裕，有地位高，不要像个野那个山羊一样。但是如果按照道教的想法来解释这幅画，我们现在知道赵孟俯喜欢道教的。他是不是自己认为应该是这个，他比较崇拜这个样子，这个就是自由，没有人管他，你的猫飘了
在风里面没有问题的，虽然你好像很漂亮，很毛茸很多，但是我自由，我不用理你。所以突然从道教的看法来解释这段话，那就给你一个新的角度，一个新的立场。如果能找到这个收到话的人。 比较难，到现在还没找到，然后找到他是不是跟道教有关系更难。但是道教认为这个也属于这种道教的思想呢，可以解释。说到山水画，比较难，最后他都给好几个朋友画这个山水画，他有点像飞白一样，就是书法一样。 颜色不多，早期的赵孟俯的山水画，就是用情侣，有两幅，另外一幅是冬天的，画的把冬天画出来的一个风景，不一定跟道教有关系，但是这幅画，我自己认为是深刻的，很深刻的有道教的意思，它的含义。 我们现在都认为这幅画是画把那个蝎鱿鱼画出来，那是一个近代的一个人物，他好像不要在，会绑定他那个在山里面就是修炼，可以的。张某夫没有自己写这个意思，是他儿子赵雍，他会在批判里面好像说是这个意思，是不是？ 张某夫本来的意思我们不知道，但是从画面来讲，他有其实有别的意思，而且这个意思跟道教有关系的。第一，我们就看这个人，他坐在那儿，好像在那儿打坐或者修炼，他坐的也是这种薄纹皮，但是我们看过了那个庄子，还有。 他在那躺在那做蝴蝶梦的时候，因为那个薄纹的那个皮在他的下面，一般来说都认为你坐在那儿也是隔草地啊，隔地的一个目的。但是这个就是表示你是一个隐士啊，你就隐士叫隐士，就是隐士啊，这个举世隐士就跑到山里面，你在那修炼。 然后这个画，青绿山水啊，一般来说也代表这个意思是有跟仙境啊，就是仙人的那个世界有关系，从早有一点这个古老的，就是那个漂亮的、完美的世界有关系，也是两个比较明显的线索，好像跟道教有关系，有更清楚的，但是你看不见的，如果你不知道，你看不见的，所以我们现在会看一下。 一个很特殊的一个特点呢，一般来说你要看画，你要看它的特点在哪里。那这个画的特点在哪里？最突出的一个东西，这个树啊，这个树是很有规律的放在那，是不是？而且别的画一般来说不会把好像规律的树都放在那。 啊，你数一下几个数啊？就是一二三四五六七，这个是分开，但是他们说一小组啊，他们就是一小组，七个小组，然后两个小的在后边，然后下一个闲坐，这个很也许你知道道教，因为道教经常跟数字有关系，你会想起来，哎。 那个，这个，这是什么？在水里面，这个是，这也是一个这幅画里面的特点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像什么？那你晚上出去，你看一下，那白天空。北斗星。北斗七星。啊。 北斗七星那个样子，然后
这个是头上七个，那个七星，然后为什么有两个小树，那个是副兵，因为它有两个那个和尚，主手这个小心腹叫副本兵，然后他在那修炼，因为在道教，尤其是上京那个还师傅的，他也应该学会的，叫孤刚，或者就是北斗就是刚才就是孤刚或者。 不虚，而不是你要，让你要飞到天上去，经过这个几个星星，你一个都可以挑啊，然后飞到天上去，可以飞天。然后他刚刚也坐在这儿，一般来说你会从这个方向看啊，看他就是谁，谁都经过那个北斗的，就会飞出去。你。 因为如果你想一想，这个跟好像跟飞有关系，那这个山呢，这个石头很像山吗？很清楚的是石头吗？不是很清楚啊，这个你没有看过这种山的画，也可以说啊，前玄人也画这种有模糊的这种清山水，但是不是这个，好像。 这后边完全，其实你看它的样子，如果你不太相细看啊，就变成云啊，所以它其实好像在云啊、银河或者什么的，好像在里面，所以这个画，我认为有这个别的意思呢。 跟道教有密切关系。他不知道什么时候画的，他们说1287年，那我跟那个玄远师之徒也差不多，他应该在大都那个时候，就是我们突然结识这个新的一个赵孟俯，可以重新看中国历史，还有中国艺术史。 跟他道教的关系，谢谢。